这个男人正要做除夕饭，厨房却意外冒出个小型黑洞。他好奇地划着酒杯边缘，看着这个神奇的黑洞，散发着五彩斑斓的黑，很稳定地飘落在这里。但男主依然有所害怕。这时，男主发现猫咪不见了，顺着猫粮走去，男主瞬间明白，猫咪被黑洞吞噬了。男主喊来了邻居老王分析怎么把猫救出来。大胆的老王见到这玩意，直接用手触摸，结果下一秒也被吞噬了。小帅思考了许久，想到了一个比较靠谱的方法，如果将黑洞塞满，猫是不是就出来了？随着往里面丢的东西越来越多，黑洞并没有变化，却成了男主的垃圾桶。黑洞让他的意识逐渐发生变异，也逐渐对这个黑洞产生了一种着迷。为了摆脱这个依赖性，男主结交了女朋友，但无论男主做什么，他的大脑始终控制不住，记忆开始发生混乱，甚至出现了不该属于自己的记忆。这时女友小美再次过来，男主的周围的空间开始发生扭曲，他拼劲想去逃离，可无论怎么使劲都原地不动，活生生地被困在了另一个空间中。周围的一切开始快速运转，甚至有许多记者前来拍摄。突然眼前一面漆黑，男主看到了整个宇宙从诞生到人类地球的进化，整个文明的进程展现在眼前，直至文明的消逝。最后男人独自瘫坐在一个乌黑的空间中，思考着人生的意义是什么。就在这时，一声猫叫传来，男人急忙走去，看到了之前他那丢失的猫咪，将他抱在怀里，继续思考着人生。